我看傻子是你，你才是最可悲的。他们上可告祖宗，下可对子孙，死的时候也可以壮怀激烈，慷慨激昂啊！总会矛盾复杂一些。总会矛盾复杂一些。总会矛盾复杂一些。总会矛盾复杂，哪有这句词啊？他说的是我。他也要慷慨激昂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和不时光总是短暂的。我憎恨的不是他们谈论我19。